各位朋友，大家好。先说一下习近平参加澳门主权移交20周年庆典大会的事情。昨天12月20号，习近平就出席在澳门东亚体育馆举行的澳门主权移交20周年的庆典大会，以及呢澳门特区第五届政府的就职典礼。这次新任的澳门行政长官贺一诚在习近平的所谓监视之下就宣誓就职，然后呢贺一诚就带领他的其他的主要官员宣誓就职。这是澳门的这个20周年的庆典活动呢，也就充分反映出来习近平这种叫做好大喜功的性格。不仅这一次这个庆典活动的仪式场面搞得十分的宏大，而且呢习近平啊还是来了一个叫做强龙压倒地头蛇，就是把本来应该是作为澳门特首贺一诚唱主角的这个就职典礼呢，变成了习近平来唱主角了。这次习近平在庆典仪式上发表了一个长达30分钟的讲话，可是呢新任的澳门特首贺一诚的就职演讲呢只有7分钟时间，完全就是习近平变成了这一次就职典礼的主角了。按理说啊，习近平和澳门特首的关系应该是英国女王和英国首相那样一个关系，就是英国女王啊她只是一个象征性的国家元首。同样呢，澳门它是拥有一个高度自治权的特别行政区，那么北京中央政府的主席习近平对于澳门元首来说他也是一个象征性的国家元首。如果是英国首相在英国女王面前宣誓就职的话，那当然英国首相是主角，英国女王不能是主角。所以呢，英国首相可以发表一个比较长的讲话，英国女王啊，她只是发表一个简短的讲话，这是一个正常的情况。如果说英国女王发表一个长篇讲话，英国首相只是简短的讲了几句话，大家呢就会觉得英国的君主立宪制出问题了。那么这一次习近平在澳门这个特首的就职典礼上啊，他是来了一个强龙压倒地头蛇，习近平他成了这次澳门特首就职典礼的主角，这必然就让人们感到啊，习近平他想要完全控制澳门啊，他想要拿走澳门的自治权，这就更加加深了香港人对北京的怀疑，也就更加加深了他们对习近平的反感。说到习近平的讲话，那么现在人们对习近平出来讲话都抱着一种好像叫做看笑话的心态，就是等着他啊念稿时候什么时候就是念错了，大家觉得这是一个笑话来了。果然这一次习近平在这个澳门回归20周年这个庆典仪式上的讲话呢是没有辜负大家的期待，果然他又给念错了。这一次呢习近平倒不是念错字，他是把这个讲话稿中间的澳门呢他错误的给念成了香港。我们看习近平的讲话，他原话是怎么说的？习近平说：广大澳门同胞，发自内心拥护一国两制，认同一国两制是香港保持长期繁荣稳定的最佳制度。习近平的这句话中啊，他前半句是说广大澳门同胞怎么样，后来又说是香港，显然他是把话给说错了。那对于习近平说的这一段话呢，新华社的通稿他是这样说：广大澳门同胞发自内心拥护一国两制，认同一国两制是澳门保持长期繁荣稳定的最佳制度。那么就是新华社这个通稿就更加证实习近平当时候念稿给念错了，他把澳门错误的给说成香港。习近平口误把澳门错误说成香港啊，显然不是一个简单说念错字，这就说明香港啊成了习近平的一块心病。所以呢习近平在本来他要说澳门的时候，突然这个香港这个心病给爆发出来，于是呢习近平一时间就把这个澳门啊就错误的说成了香港。据说啊北京的中央电视台随后就发出一个紧急通知，
说是呢，习近平的这个讲话都不要回放，不要重播，也不准剪辑这个新闻片，要使用中央电视台发布的标准的素材。这些呢，也都是说明啊，北京的官媒为了维护习近平的面子，可以说他们用尽了全身最大的力气。但可惜是习近平本人不争气啊，他不停的自己出错，不停的自己闹笑话，这就怪不了别人了。习近平在这一次澳门的讲话当中，可以说是一种叫做用指桑骂槐的方式呢，来表达了他对香港人的不满和生气。习近平在讲话中说，广大澳门同胞深刻认同一国是两制的前提和基础，尊重国家主体实行的社会主义制度，正确处理涉及中央和特别行政区关系的有关问题，坚守一国原则底线，自觉维护中央权力的和基本法的权威。习近平这里说，广大澳门同胞是深刻认同一国是两制的前提和基础啊，也就是说，他说啊，澳门人认同北京中央政府对他们的管辖，而且呢，习近平还说，澳门人是尊重北京的社会主义制度。习近平这里说的社会主义制度，当然就指的现在北京实施的没有民主人权的专制制度。香港人是不认同北京这个没有民主人权的社会主义制度，所以呢，他们才发生了这个反送中的运动嘛。而习近平啊，他赞扬澳门人说是认同北京的这个社会主义制度，其实他也就是反过来对那些香港不认同啊，表示一个不满和愤怒。而且习近平他还说，澳门人他们是自觉维护中央权力，他的言外之意啊，就是说香港人没有来自觉地维护北京中央政府的权利，没有自觉地维护他习近平的权威。习近平在中共党内他也是一直强调，说是党员干部一定要自觉维护党中央的权威，要维护他习近平的权威。这种所谓的自觉维护啊，其实是一个很可笑没有自信的说法。因为一个人的权威是要靠自己来建立的，不是要靠别人给维护出来的。我们看美国总统川普，他就有一批所谓铁杆的粉丝川粉，你不用别人说，这些川粉啊会自觉的维护川普的权威。所以川普这些粉丝川粉是靠川普自己建立起来的，不是靠别人替他给维护出来的。习近平就总是抱怨别人没有来自觉维护他的权威，可是习近平他自己也不想一想，他自己经常闹各种各样的笑话，自己都出洋相了，你怎么去指望别人来维护他的权威呢？这也像现在台湾的总统候选人韩国瑜，韩国瑜本来也是有一批粉丝，一批韩粉，结果等到韩国瑜闹笑话出洋相之后，那一下子所谓韩国瑜的那些韩粉就不见了嘛。所以呢，习近平他应该想的是自己怎么样去树立你自己的权威，你不要去指望别人去什么自觉维护他的权威，你要自觉，就是他的这个把他的指望放在别人去维护他的权威上，这样的想法当然是很幼稚的。我们看一个比较过去的一个例子吧，就是凡是经历或者熟悉文革的朋友都知道啊，文革中有一件很大的事情，就是当时呢，红极一时的解放军总参谋长杨成武被打倒。那杨成武被打倒的主要原因之一啊，就是他发表了一篇署名文章，题目叫做《大树特树，伟大统帅毛主席的绝对权威》，《大树特树，伟大的毛泽东思想的绝对权威》。估计杨成武当时发表这篇署名文章，当然是想拍毛泽东的马屁嘛。但是没想到他这一拍给拍到马腿上了，毛泽东不但没有高兴说给他来一个大树特树他的权威，反而对杨成武提出了批评。当时毛泽东对杨成武这篇文章做了一个批示，他就说呢，大树特树的说法不妥，权威和威信只能从斗争实践中自然建立，不能由人工去建立，这样建立的威信必然会垮下来。由此可见，毛泽东在这方面他头脑还是清醒的，他是知道
他的这个权威威信啊，是要靠自己去建立，你不能靠别人给你去树立。哪怕是北京的宣传机构火力全开，给你来一个大树特树毛泽东思想的权威，也是树立不起来的。可是习近平他不懂这么一个很基本的道理啊，他就以为啊，只要是我们全党来一个自觉维护他的权威，他的权威就自然而然就出来了。这样的想法显然是非常的幼稚的。而且现在呢，习近平又要要求香港人、澳门人也要来自觉维护他的权威，这样的要求啊，就更是显得很荒谬。另外呢，今天呢，中国网络上就流传了一段视频啊，就显示呢，在澳门回归20周年的文艺演出的时候，作为贵宾来观看演出的香港特首的林郑月娥夫妇，当时啊，在台上的演员和台下的贵宾，他们都一起来拍手高唱大陆的爱国歌曲，歌唱祖国。这个时候呢，唯独是林郑月娥身边她的丈夫林兆波，他没有和众人一起合唱，也没有拍手。这样一来呢，就和周围的人形成一个叫做鹤立鸡群的巨大的反差。林兆波呢，他是一个具有英国籍的香港人，他呢是在英国的剑桥大学啊，他获得了博士学位，是一个数学家。应该说呢，林兆波他算是一个典型的不问政治，那个埋头搞专业的理工科的知识分子。可是就是这样所谓不问天下事，专门去读书的知识分子啊，也卷进了这一次的香港的反送中运动。据林郑月娥自己说呢，她的老公林兆波就曾经向她表示说，她将成为历史的罪人。那么这一次林兆波是在公开的场合公然他就和大陆北京唱反调，他不和众人一起唱这个爱国歌曲，也不拍手，这就表示他对这个香港反送中运动的一个态度。我们再说一下这一次习近平和美国总统川普通电话的事情。根据川普总统自己在推特上说呢，他昨天和习近平通了电话。川普的推特这样说，我跟中国习主席就我们的重大贸易协议进行了很好的交谈，中国已开始大规模采购农产品及更多，双方正在安排正式签署。我们还谈到了朝鲜，在朝鲜问题上我们正在与中国合作，还有香港问题正在进展中。那这次啊，是川普和习近平可以说时隔六个月的通话，因为上次通话呢是在今年六月份，那么现在到12月他们才进行了第二次通话，就说明他们这个通话是非常少了。川普在这个推特中啊，他只是简单的说他和习近平关于中美贸易协议进行了很好的交谈，并且说呢，双方正在安排要签署这个协议。他谈到了这个香港问题和朝鲜问题，但是呢，川普在这个推特里面没有说一句表扬习近平的话。按照川普一贯的性格，如果他这一次和习近平谈得很好，那川普应该在这个推特里面说几句表扬习近平的话，至少是应该说我的朋友习近平、习主席之类的话。可是呢，这一次川普冷冷地提到他和习近平的这次通电话，不仅没有说一句表扬习近平的话，连朋友这两个字都没提到。这就说明啊，这次双方这个通话，双方好像气氛不是那么太好，有点这个不欢而散的样子。然而根据北京的媒体报道呢，习近平在这次通电话当中啊，就是指责了美国干涉中国内政。这也从另外一个方面证实啊，这一次川普和习近平的通电话好像是一个不欢而散的样子。那么和川普在推特里面的几句话说他和北京这个习近平通电话不一样了，北京方面这一次对习近平和川普的通话倒是用了一个比较长的报道。北京方面的新闻稿啊，除了关于中美贸易协议之外，他还特别提到了习近平跟美国方面谈到了美国干涉中国内政的问题。北京官媒的新闻稿说，习近平强调
我们对近一段时间来美方在涉台、涉港、涉疆、涉藏等问题上的消极言行表示严重关切。这些做法干涉了中国内政，损害了中方利益，不利于双方互信合作。希望美方认真落实我们多次会晤和通话达成的重要共识，高度关注和重视中方关切，防止两国关系和重要议程受到干扰。这也就是说啊，习近平对这个川普就提出了不满和抱怨。他一方面呢，就抱怨美国方面干涉中国的内政，一方面还做了一些相应的好像是威胁，就是说要防止对两国什么的重要关系啊和重要议程啊做出干扰。所谓干扰，就是说美国方面干扰，我们这个事情就不好办了。不过呢，根据北京官方媒体的报道呢，那么习近平对美国方面提出了这个不满和抱怨之后，可是川普啊，他没有任何的表态。北京官方媒体对于川普他是这样报道，他说，我期待有机会通过各种方式与你保持经常性沟通，我相信我们两国能够妥善处理分歧问题，美中两国关系能够保持顺利发展。我们看北京官媒报道的川普在电话里说的这些话都是一些空话嘛，根本没有实际的内容。估计呢，当时川普要不然是没有理睬习近平的这个抱怨，要不然呢就是对习近平的抱怨进行了一些反驳。所以呢，北京官媒在报道当中啊，他就没有提到川普对习近平的这些抱怨有什么回应。总而言之啊，根据中美双方这一次习近平和川普的通话，他们两个的反应的新闻稿啊，都可以说明双方这一次通话应该说谈得不好，好像啊是有一个不欢而散的样子。至于这一次是谁主动打电话，那川普在推特里面也没有说是谁先打的电话。北京方面呢是说习近平应约跟川普通电话，因为北京从来都是说习近平应约和外国人这个领导人通电话，所以呢这样的说法并不能作为一个证明说是川普先给习近平打了电话。当然了，谁打电话就是谁先打电话其实也不是那么重要了，因为这一次双方应该说都有一个通电话的意愿。从川普方面来看，他也是希望啊要确认一下习近平对这个中美第一阶段贸易协议到底是同意不同意来签约。因为川普本人已经公开表示说他同意要签署这个第一阶段贸易协议，但是至今为止习近平还没有公开表示过说他同意签署第一阶段贸易协议。所以呢，川普啊就想在电话里面确认一下这件事到底习近平同意不同意来签约。那么从习近平的方面来看呢，最近美国在干涉中国内政方面可以说越走越远了，所以习近平也想在电话里面要提醒一下川普，就是希望啊美国方面不要在这个台湾问题啊、香港问题、新疆问题、西藏问题这些中国所谓很敏感的问题上再有什么新的动作。虽然说习近平对川普提这样的不满和抱怨，但是美国总统在这个方面啊他的权限真是很有限。我们看现在川普总统连美国众议院对他的弹劾都搞不定，你要指望川普来压制美国所谓的反华势力，那本身就是一个不可能的事情。更何况川普本来就是一个对北京强硬的鹰派嘛，所以你要指望川普对北京服软让步更是不可能的事情。总的来看，这一次习近平和川普的通话都反映出来一个不是太好的气氛。川普在他的推特里面没有提到习近平是他的朋友，习近平也在电话里面好像对川普进行了不满和抱怨，那么他们两个人的朋友关系啊，大概应该说是已经掰了。过去有很多人啊，曾经指望中美关系可以通过这个习近平和川普的个人友谊来进行缓和，那么现在这些人的指望啊，看来是指望不上了。好，今天先说到这里，非常感谢各位朋友观看我们的频道，谢谢大家。